Q&A 第2集，如何制作回音效果？音频效果，延迟拖进您的音轨，基本上就有回音了。感谢大家收看我的教学，如果有什么问题想问，我说话的速度比较快的关系，这个延迟让它短一点会比较好。感谢大家收看我的教学影片。如果有什么问题想问，什么简洁特效想学，欢迎大家留言发问。我会的，一定和大家分享。我不会的，就给我一点时间。我学会了，再回来教你们。为什么字幕会变成四方形？这个不用担心，你电脑没有问题，PR 软件也没有问题，只是您的字体不够完整，没办法，只好放弃这个字体，去寻找别的字体吧。如何寻找字体、下载字体和安装字体？右上角有个教学影片连接，可以点击看看。媒体文档不见了，别担心，点击查找把它找回来就行了。这个问题比较常会发生在制作好影片过后。我的个人习惯，每当完成好作品之后，就会把它丢进一个文件夹做整理，所以只要你移动过原档或修改过名字，系统就会和它断开联系，也就是媒体不见了。解决方法就是把原档找回出来就可以了，点击查找，然后上面这个就是你之前用过的媒体所在位置。首先你要确定这个是什么文件，之后再把它找回出来就可以了。梳头的文件大概也就在这里。如果你的档案确定没有改过名字，这里可以打勾，因为如果你没有打勾，它全部文件都会显示出来，这时候会比较难找。打勾之后它就只会显示这个文件，方便你更快找到。如果改过名字的就不要打勾了。好了，如果其他相关文件也在同一个地方，它就会自动连接全部，一切就恢复正常了。感谢大家收看我的教学影片，如果有什么问题想问，或是有什么简洁特效想学，欢迎大家留言发问。我会的，一定和大家分享。我不会的，就给我一点时间，等我学会了，再回来教你们。虽然我并不是一名专业的剪接师，但是看我的影片，保证你可以学到东西。如果想要继续跟着我的教学制作影片，建议先看完我之前的5个基本功教程，因为我接下来的课程会越来越好玩。视频下面的说明文就有5个基本课程的连接。如果想要和我一样利用 YouTube 赚取额外的收入，可以点击这个链接了解详情。想要继续得到我的免费教学课程，请在这里按下订阅和旁边的小铃铛，那么以后我有更新影片，你就会第一时间得到通知。好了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